家好，我是宁乖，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咯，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。中医怎么看待高血压？其实我们在临床上，中医在治疗高血压的时候，还是会根据他的体质去做调理。那我们一般印象中都会觉得说，高血压的人啊，应该就是很壮啊，或者是脸色看起来很红润。其实还有另外一大族群，就是在停经后的妇女，因为停经后的妇女她本身是属于比较阴虚的体质。李医师也要分享一个日常可以养生的这一个平衡血压的养生茶，就是如果你的体质是属于比较阳亢，然后会经常觉得口苦或者是便秘的体质的话，那我就会推荐说你可以用决明子、天麻还有菊花这三种药材。那它这个因为它都是有比较有可以清肝热，然后也有润便通肠的效果，那你可以用各一钱，然后用600cc 的水煮沸就可以饮用了。这个喝热的、喝凉的都可以，热的、凉的都可以。而且如果说你的体就是你的体质是属于血压真的是很偏高的，其实你平常就可以饮用这一款茶饮，它可以让你比较有降火气、降肝阳的作用。